剧中中秋宴上，由苏瑞华制作的联防鱼包形态逼真，充满了诗情画意，堪称文人菜的极致。林红在《山家清供》中记述了这道菜品的做法，将莲花中嫩房去瓤解底，弯瓤留其孔，以酒酱香料加活桂鱼块食其内，仍以底做赠内蒸熟。有人还会在莲花内外都涂上一层蜂蜜，再倒入以莲花、菊花、菱角三种食材制成的汤汁，使其带有天然的香气，入口时甜中带酸，很是开胃。你们还见过哪些寻常食物的文艺吃法呢？